们还是用补充本106首，它是四生命的灵来做一个大补贴好了，就是我们之前教过上下上下的节奏，还有一个上下勾上下勾这个节奏，再就是上下勾勾下勾上下勾勾下勾，再一个是上下下勾上下，好，那还有一个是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一二三四，二二三四，我们用这几个节奏把这首诗歌来 run 一遍。唱诗歌的速度跟感觉很多都不一样，那所以我们用各种方式来弹，那希望这些节奏如果练得通的话，那以后教会生活应付诗歌应该是没有什么 太大的问题。阿们愿主祝福你们。